这样的洗衣机能把衣服洗干净吗？不会越洗越脏吧？接近10年没有清洗过的波轮洗衣机，你知道里面有多脏吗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蕊，今天清洗一台小天鹅波轮洗衣机，来看看这个洗衣机外表，看到了吗？全是污渍。接下来跟我一起把它拆了，看看里头脏不脏。这个洗衣机拆卸跟平常的洗衣机不一样，它边上是没有螺丝的，螺丝是在这儿的。咱们先把这个小暗扣抠下来，然后螺丝就露出来了。咱们把这个螺丝拧下来。然后呢，先把这个电脑板取下来，往这边一错，这个电脑板就可以卸下来了。这底下会有2个隐藏的螺丝，再把这2个螺丝拧下来，把这个电脑板再装出去，来到洗衣机的后面，把这后面的2个固定螺丝拧下来，然后这个上盖就可以取下来了，轻轻的往上一周，把它靠在后面就行了。然后咱们取这个外圈。这上面是有4个固定螺丝的，这样这个外圈就可以拿下来了。看看这外圈上面的污渍，看看这里头，看到了吗？脏不脏？接下来咱们取这个波轮，先把这个固定螺丝拧下来，然后拿小钩子把这个波轮盘勾出来。哎，可以。看看固定这个内筒呢是大螺母的，来镜头拉近一点，看看这个大螺母。接下来拿出我邪而破的捶打扳手，冒而破的拉马，咱们把这个大螺丝卸下来，把这个击锤放到这个大螺母的上面。咱们现在卸这个螺丝，这样这个螺丝就已经拧松了。咱们把这个捶打扳手拿出来，把这个螺丝卸下来，这上面有2个小垫片，拿出来，这个螺丝就可以拧下来了。然后拿出我的古董拉马，把它固定住，这3个角都把它塞进去。固定住以后呢，咱们拿这个套筒拧这个拉马，拧的同时能明显的看见这个筒在慢慢的往上走，看到了吗？这样这个铁筒就可以提出来了。看看，这就是10年没有清洗的波轮洗衣机，这里头这还不算什么，看看这里头多脏啊！这泥，看到了吗？这底下这泥都有1层了。这样的洗衣机能把衣服洗干净吗？不会越洗越脏吧？接下来咱们拆卸这个内筒，先把这上面的螺丝拧下来。有的螺丝都时间长了，咱们就只能拿套筒来把它拧下来，这样这个平衡圈就可以拿下来了。然后咱们把下面的底座卸下来，这底座的螺丝都卸完了，咱们现在把这个底座取下来。哦，看到那脏东西都出来了吗？呀，看看这个洗衣机，里面也太脏了吧！看这里头夹层的部分。都是土，然后咱们继续把里面的夹层卸下来，看看这夹层里面全是污渍啊，这个颜色，哇塞，这个污渍都满了，然后接下来咱们把这个底座上面的3脚架继续卸下来。这样，这个洗衣机的3脚架就可以拆下来了。看看这里头，也是挺脏的。这台波轮洗衣机就已经都拆解完了，看看是不是很脏？咱们现在开始清洗。然后打开我的好伙伴，直接用高压模式清洗这个内筒，这样清洗可以看到这个水枪直接把这污渍都冲下来了，这样能更有效的提高咱们的工作效率。常言说得好，手巧还需家伙妙，好的工具能更有效的帮助咱们工作。大家都知道，底座这种凹槽的部分是最难清洗的，如果清洗不到位，就需要咱们拿小刷子刷，很费时很费力。在清洗外筒之前，咱们首先打开洗衣机的脱水模式，这样就可以直接清洗了。来，帮我看看这台波轮洗衣机洗得干净不干净？噔噔，咱们现在开始组装。首先安装这个底座和这个铁筒，把里面夹层的部分对好了，然后看一下外面这些螺丝的位置，对好了以后呢，调整一下，这样就行了。然后把底座的螺丝拧紧。然后咱们上这个3脚架，把固定螺丝拧紧。接下来咱们把里面的小夹层都上好。夹层的后面都有固定的螺丝，咱们依次都把它拧好了。接下来咱们开始回装这个通风圈。
看到这个豁口的位置吗？正好是对着这块，找好位置以后，咱们再上。上好平衡圈以后呢，咱们检查一下这边上的孔是不是都露出来了，然后再上固定的螺丝。这样这个内孔就已经涂装好了，咱们现在开始回装。然后把这个小垫片塞进去，把大螺母拧上，拿击锤把这个大螺母拧紧。经过击打以后呢，把这个螺丝拧紧了以后，把这2个小垫片上，然后把波轮盘回装上，把螺丝拧紧。接下来把这个洗衣机的外圈装上，把固定螺丝拧上。最后把这个洗衣机的上盖装好，先把后面的2个固定螺丝拧上。然后把电脑板打开，把底下这2个暗藏式的螺丝拧上，再把电脑板回装上，然后把这2个小暗扣再装回去。这台洗衣机就已经清洗完成了，咱们现在把外表擦拭干净。最重要的呢，咱们把这个进水孔这儿这个过滤网拿出来清洗了，看到里头有多少脏东西。然后配上咱们的泡沫清洗剂，你看看这黄色的东西，来拉近点，看到了吗？这洗衣机得有多脏啊！看看这个脏东西都留下来了。这台洗衣机就已经清洗好了，来看一看干净不干净。像咱们家的洗衣机最少1年这样全拆清洗1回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给我留个双击，留个关注，带你了解不一样的家电清洗。